Hello， 亲爱的观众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孙少奇。我们前段时间拍了一个天猫精灵猜动物的视频，好多粉丝小伙伴说的我选的那三个动物比较容易猜，个个都开始给少奇出谋划策了。我从大家推荐的动物里面找到了三个我认为还是比较难猜的动物，这四的三个动物都会飞。第一个蝴蝶，看天猫精灵能不能猜中它。天猫精灵，主人你说，猜动物。那我们开始了，你在心中想一个动物，然后回答我猜的是不是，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集中精力听我的问题哦，它有四条腿吗？不确定。它是不是比鸡重？不是。它会飞吗？会。人们是不是讨厌它？不是。第五题，它是昆虫中的一种吗？是。它本身是五颜六色的吗？是。它有坚硬的外壳吗？没有。它有长尾巴吗？没有。为了不让我猜着，看来你下很大功夫哈。我要问第十个问题了，它是不是经常在夜间活动？不是。生活中人们会用到它吗？不会。它是不是生长在土壤下面？不是。它是不是基本上什么都能吃？不是。我猜到了，你想的是不是蝴蝶呢？哦，是。他后面问了好多问题，感觉都和蝴蝶不相关，他就能排除猜到蝴蝶，也是厉害了。接下来我们就加大难度猜第二个，也是会飞的苍蝇，这个应该是比较难了。天猫精灵，我在，你说，猜动物。那我们开始了，你在心中想一个动物，然后回答我猜的是不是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回答问题要诚实哦，请听第一题，它有四条腿吗？不确定。它是不是比鸡重？不是。它会飞吗？会。人们是不是讨厌它？是。下面是第五问题，它会咬人吗？不会。它发出的声音你能听到吗？能。它是生活在树上的吗？不是。它是不是吃草？不是。它是爬行动物中的一种吗？不是。我猜到了，你想的是不是苍蝇呢？哇、哦，是是是，太厉害了，这一个猜的是比较快的哦。苍蝇应该是爬行动物，我好像刚刚说不是了，给他这个错误的信息，他竟然也猜到了。难道我们这次的难度还不够大呢？我们猜第三个，难度再增大一点。蚊子，我们非常讨厌的蚊子，反正我超级讨厌它。还有不讨厌它的人吗 ？Go， 天猫精灵。主人，你说。猜动物。那我们开始了，你在心中想一个动物。然后回答我猜的是不是，准备好了吗？好啊。我要开始问了哦。第一题，它有四条腿吗？不确定。它是不是比鸡重？不是。它会飞吗？会。人们是不是讨厌它？是。下面是第五问题，它会咬人吗？会。它的头上有明显的耳朵吗？没有。它发出的声音你能听到吗？能。我猜到了，你想的是不是蚊子呢？哇，我本来以为第三个是比较难的，没想到第三个他这么轻而易举就猜出来了。时长是不是有点短啊？大家帮本期视频点个赞，我们再临时加一个动物，这次加一个我认为超级难的动物，临时加的啊。这个蚯蚓，我们来看看天猫精灵第四个能不能猜得中。天猫精灵，我在，你说，猜动物。那我们开始了，你在心中想一个动物，然后回答我猜的是不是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游戏开始，请听题，它有四条腿吗？没有。它有腿吗？没有。它是住在海里的吗？不是。它是不是很危险？不是。哈哈，我已经有猜测方向了。第五题，它有壳吗？没有。它是不是生长在土壤下面？是。它是鱼中的一种吗？不是。我猜到了，你想的是不是蚯蚓呢？还不够聪明，告诉我是不是或者不知道就好了。那我再问你一遍，是又被他猜对了。我想的都这么简单吗？大家给我出谋划策一下，什么动物他猜不出来，在评论或弹幕中给少奇一定留言一下，我们下次难为难为他。好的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想看下期少奇播什么都可以在评论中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